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东南卫视海峡卫视并机直播的海峡午报。本节目由灰指甲大品牌亮甲指定播出，我是一南。来看新闻。八月五号是福建省泉州市向金门供水三周年纪念日。据统计，泉州市已经累计向金门供水超过1431.61万吨，日均供水1.3万吨，解决了困扰金门20多年的缺水问题。2018年8月5号，福建泉州向金门供水工程正式通水，两岸共饮一江水的愿景历经20多年接棒，终于成真。在福建晋金供水有限公司的供水调度室内，工作人员正仔细地记录和监控实时的供水情况。目前我们看到这个是2号机组在运行，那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出水的一个瞬时流量，这个算起来大概每天可达到1.7万方，这个是有足够我们金门的一个用水需求量。那大家看到了一个上面这个左上方，看来是我们的一个水质，这水质呢，其中有12个参数是符合我们的一个合约要求。福建晋金供水有限公司总经理洪家兴表示，三年来运行调度人员24小时不间断轮班，对运行数据实时监测记录，确保了供水工程安全稳定运行。今年8月5号，福建向金门供水已经3周年了。福建向金门供水总量超过1400万吨，那每天呢，供水量约1.3万吨，平均下来，水质呢长期保持在二类。据福建晋金供水有限公司介绍，今年1月至7月，泉州市向金门供水量达352.89万吨，日均供水1.67万吨。金门民生用水依靠地下水占比从68%降至20%。我们三年来是跟金门方已经形成了一个月计划、周调整、日供应的一个供水计划。那根据供水计划，我们来每天来安排一个金门的一个需求，给它供应。根据双方的合约要求，从今年8月5号开始，已经是进入第4年。那我们的一个水量的最低保底量是在每天要达到2万方。三年来，金门居民喝上了跨越海峡而来的优质好水，在奔腾的江水中，两岸人民的情谊愈加深厚。今年春天，台湾地区遭遇几十年来最严峻的缺水问题，受益于业已建成的两岸供水工程，金门乡亲的生活用水得到了充分保障，获得感和幸福感日益增强。因为我们金门呢，它是属于没有水来源的一个区域哈，那自从有了这个接水的这个仪式呢哈，促成了两岸这一家亲的这个共赴中国梦的这个理想呢。那在这里，我们金门县从此不再缺水哈，那水源呢，就是供应无余。继金门供水工程率先实现通水之后，金门供水水源保障工程也已纳入国家150项重大水利工程，计划投资47.7亿元人民币。项目建成后，晋江和金门供水水源地将实现双水源、双线路、多条序的现代化供水网络格局。我们再把视线转向台湾岛内，台湾流行疫情指挥中心9号通报，当天新增8例新冠确诊病例，分别为4例本土及4例境外移入。在确诊病例当中，新增4例死亡个案。目前台湾的新冠疫苗库存告急，不少打完第一剂的人担心打不到第二剂莫德纳，保护力会下降。台湾疫苗莫德纳第五轮打完之后呢，再加上昨天到货的9.96万剂，库存量大概还剩下22万剂左右。但除了有400多万的莫德纳还在等之外呢，另外那些打了第一剂莫德纳疫苗的人，第二剂的莫德纳恐怕也等不到。台湾的新冠疫苗库存告急，在第五轮接种结束后，全台有333.5万人打完一剂莫德纳疫苗，不少人担心第二剂会没着落。他们质疑说，是不是当时美国在捐250万剂的莫德纳疫苗来的时候，其实指挥中心他们没有规划好。我们是要先满足第一剂的涵盖率，好，那当然我们也希望第二剂能够在这时间内能够来施打。好，但是大家要顾虑到，就是说有一部分是完全都没有打。总而言之，就是疫苗不够了，只能先让更多的人打到第一剂疫苗，但两剂间时间拉长，也会产生保护力降低的问题。有可能，但是它还是比没有打的人要多。
两剂疫苗间隔是否再延长得看进货安排，但传出有未满十周岁的人完成疫苗接种预约，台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坦言中间存在失误。第六类或第八类哦，那误归类为一到三类啊，初步掌握这些错误大概是1500案左右啊，对于这个所有的这个已经预约者将会一并的接种。等不到疫苗，有的人真的急了，网上甚至有台湾民众砸20000元新台币征求代抢莫德纳疫苗残剂。这样子的一个行为哈，恐怕是在触法边缘的诈骗哈，那个可能性相对的又更高了一点。台湾的新冠疫苗荒仍未解，在自产疫苗部分，高端疫苗公司证实，目前到货量已经有35万剂，与民进党当局签订的500万剂采购合约，承诺在年底以前提早交货。不过，从台湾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公布的疫苗接种意愿登记来看，截至7号17点，全台意愿登记完成总人数超过1208万人，其中单选高端疫苗的仅为177510人，占比1.47%，说明有意愿接种高端疫苗的人数并不多。民进党当局的公职人员接种特权疫苗又添一例。台湾媒体引述民代的爆料称，参与台湾自产疫苗生产的人员却被列入到了接种进口疫苗的优先行列。外界质疑，现在岛内疫苗匮乏，民进党当局的官员竟然一窝蜂强打进口疫苗，他们自己都不敢打的台产疫苗，难道却鼓励台湾普通民众去打吗？据台湾联合新闻网9号报道，国民党籍民代林奕华爆料称，由台食品药物管理单位主管吴秀梅担任董事长的医药品查验中心175名员工被加带进民进党当局第二类优先接种名单，早早就接种了进口疫苗。他同时称，台食品药物管理单位利用卫生单位第一线防疫人员之名，再次将疫苗生产及疫苗仓储物流人员共2335人偷藏至特权名单中，更拒绝公开相关细部数据，形同黑箱特权疫苗。而在此之前，台食品药物管理单位已经被爆出编制内有646人，但接种疫苗的名单竟有1356人，接种了1089人，接种率高达169%。这是我们帮忙审查疫苗的，让这个名单可以公开透明。为什么要公开透明？人数就是这样啊。这些相关的业务真的有跑到第一线吗？如果你们都认为危险的话，全台湾这么多的上班族，为什么他们不危险？根本就是一种图利自己的行为，还好意思辩解？特权呐、还要讲话这么大声呐、你就知道，只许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外围单位约聘人员也说不定啊、那他们本身也不是公务员的资格，那怎么可以打呢？对此，岛内资深媒体人王浅秋9号在广播节目上表示，如今在台湾，阿斯利康和莫德纳疫苗双缺，尤其莫德纳，民进党当局不肯多买，催货不力，就是计划在未来全面提供台湾自产的高端疫苗给民众接种。但反观现在的民进党当局的高官，纷纷超前部署，强打进口疫苗。王浅秋痛批，民进党当局的做法就是有关系的特权优先，给岛内普通民众宣传疫苗都一样，不要挑疫苗，然后官员自己打安全的疫苗，没把握的留给民众。另外，国民党籍台北市议员罗志强也质疑，民进党嘴巴说支持台产疫苗，结果民进党内和亲绿的人却争打进口疫苗，打有世卫组织认证的疫苗，然后要岛内的普通民众当白老鼠，这样的当局还能期待吗？台湾资深媒体人赵少康9号也在脸书发文质疑，现在的民进党当局已经沦落到连近10万剂莫德纳到货都要拿出来大内宣，更早还以特权疫苗追杀政敌，罔顾问题出在自己疫苗取得不利、岛内疫苗不够的事实。台湾的新冠疫苗即将进入空窗期，在此时又传出了台食药管理单位人员自肥又超打进口疫苗的争议，接种率高达169%，是全台接种率的5倍。对此，台湾联合报发文讽刺，主管药品的单位如此善于造福自己，令人大开眼界。以小见大，台食药管理单位的自肥护航与放水，反映的正是民进党当局内部的3大问题：一是政务官决策视野的狭隘化及偏私化；二是公务员公共服务精神的丧失；三是技术官僚专业道德的沉沦。
正因为如此，民进党当局官员可以大胆地划设小圈圈，为自己人徇私超打疫苗，可以极尽官僚丑态地为争议的高端疫苗护航，却不肯为台湾民众健康做出积极合理的疫苗筹谋。文章指出，最讽刺的是，当这些食药单位的相关人员把自己的手臂打好打满之后，他们毫不在意地批准三期实验没做的高端疫苗，将它送上公费施打的名单上，丢给广大毫无选择的台湾民众去施打，而自己完全不必为高端疫苗可能的风险操心。外界还发现，民进党当局特权疫苗的名单越拉越长，连沾一点边的朋友亲戚都进入了特权疫苗圈。而台食药管理单位的主管吴秀梅面对自肥又超打的丑闻，却振振有词的诡辩，完全不肯承认错误。台湾媒体质疑，一个食药单位主管竟可如此嚣张，不把民代和媒体放在眼里，与民众健康安全有关的疫苗信息也是爱讲不讲，随心所欲，究竟是谁给了吴秀梅这个胆子？文章最后指出，民进党当局的疫苗政策一路走来荒唐如一，就是政治利益优先，人命疫情摆两旁。以上就是今天对于台湾媒体和舆论相关报道和评论的梳理。我们继续来看新闻。台湾中南部地区连日遭暴雨侵袭，引发洪涝灾害，部分路桥因土石坍塌而中断，农业受灾更是严重。台农业部门初步统计，农业产物及民间设施估计损失逾2亿元新台币。水灾过后，农损成为摆在民进党当局面前的问题。根据台农业部门的初步统计，全台农损已经超过2亿0791万元新台币，其中云林县损失5189万元新台币，占24%为最多。来跟厝啊，这个来跟厝啊，啊，搁顶前会使无？有无？即阵啊，落去连五块都卖不起啦。嗯，啊，西瓜都上加水啊。落去，落去啊，吼。嘿，都落去。台农业部门表示，受灾严重的县市全品项列入灾害救助，为协助农民拼复耕，低利贷款也将免息到明年四月。另据台湾媒体报道，民进党当局打造所谓前瞻计划，为水环境建设编列大笔经费，却毫无成效。外界质疑经费大多用在了环境美化上。做什么美化工程，这是外行，因为一定要先治好淹水，才能最后做到清水，所以能做到清水反而是一种成功。九号苏贞昌到屏东查看灾情时为民进党当局辩解，不过台湾民众党及民代高鸿安再炮轰，当下可供官员拍照剪彩的清水工程、景观工程的完成率都比治水工程来得高，难道不是更该集中预算与执行力道放在提高防洪与排水等相关基础建设上吗？本栏目由金砖会务用酒福猫窖酒赞助播出。好，接下来是广告时间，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来，这里是东南卫视、海峡卫视并机直播的《海峡午报》，我们继续来看新闻。台湾地区前领导人马英九九号再度为所谓三中案出庭，对此，国民党籍台北市议员罗志强发文力挺马英九，同时罗志强表示，他也为台湾的公道难过，到底是什么样的社会可以扭曲是非黑白到这样的程度？台湾地区前领导人马英九九号到台北地方法院为中国国民党三中案出庭结辩。马英九强调清白，绝无下令贱卖党产，并批评台北地检署恶意指控罗芝入罪。全案一旦辩论终结，台北地方法院将定出宣判日期，估计最快8月底9月宣判。对此，台北市议员罗志强九号上午在脸书发文为马英九抱屈，他表示马英九被300个案子追杀，他不为马英九感到难过，因为自己对马英九的清白有100%的信心，但他为台湾的公道难过，到底是什么样的社会可以扭曲是非黑白到这样的程度。罗志强表示，马英九九号又要为所谓三中案出庭，这一庭是结辩，接下来就是宣判，但宣判的不是马英九要不要去坐牢，而是宣判台湾还有没有最后一丁点的是非和公道。马英九卸任后最重要的工作就是出庭出庭出庭。罗志强直言，每个人对马英九可以有每个人的喜好和判断，但他无法接受有些人竟然只因为不喜欢马英九就可以冷漠做事。
此外，岛内网友也纷纷留言力挺马英九，台湾的政治搞到这种程度真是可悲，别忘了用什么方式对待，最终可能都将反馈到自己身上，马英九加油。台湾的是非对错价值太扭曲了，恶人当道，好人受的磨难就多一点，不信真理换不回，总会有公平正义的时候，加油。国民党三中案起因于2005年所谓党政军退出媒体政策，马英九被控在担任国民党主席期间自行处理党产，将台湾中广、中影、中视出售，被政治对手称为贱卖，谋取私利，以被信罪之名告发，司法不立案，形成所谓三中案。中国国民党将于9月25号改选党主席，由于下届党主席手握2022县市长选举、党内提名大权，以及攸关2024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的布局，被认为是实权党主席，因而选情变化备受外界关注。这礼拜啊，这礼拜就临表了嘛？就临表，看他会不会出来临表。这礼拜就临表，就会很确定啊，然后大家就不要再造成这些纷扰，是不会。相当肯定韩国瑜不会选国民党主席，难道是因为朱立伦已经做好了这打算吗？最好的总教练，今天就是最适合的投手，这个投手虽然上一场被打爆了，那如果他能够调整他的心态，调整他的球路，我们不能放弃他。言下之意似乎不排除2024可能再让韩国瑜重披战袍。另外，在国民党的政策路线上，朱立伦9号通过脸书提出了3个具体做法，分别是成立民调中心、党线上组织化以及培训青年储备主管。然而3个政见都被党务人士打脸，强调党内早就落实了朱立伦应对党务有基本的关心。如果都很满意的话，我就不需要提出来了。如果都很满意，这个全部的现在的群组或者现在的 APP 的话，也不会有这么多的党内的基层同志提出这个共同的意见。而面对朱立伦接连出招，要寻求连任的现任国民党主席江启臣直接用2024挑战朱立伦。所有要参选，这个党主席的，其实大家都很坦率坦然的来回答各种的疑问啊，包括2024要不要参选的这些问题，我想大家都可以很直接的来回答大家的问题啊，然后给我们的党员做一个自由的一个选择。对于党主席竞争，国民党内人士纷纷提出谏言。国民党政策会前执行长蔡正元表示，国民党主席竞选活动即将展开，就像国民党智库副董事长连胜文所称，国民党现在的处境就是一个丐帮。自2016年败选后，当国民党主席就要严门脱钵，只有苦劳没有功劳，谁要当这个苦差事，都值得党员高度尊重和敬意。党主席候选人要约束下属或帮手，做到君子之争，不要出格越规胡乱放话，甚或胡作非为。好，接下来是广告时间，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来，这里是东南卫视、海峡卫视并机直播的《海峡午报》。接下来的时间，我们通过一组简讯来快速了解一下国际方面的相关消息。近期，由于距离本月31号美军结束在阿富汗军事任务的期限越来越近，塔利班组织连续向阿富汗政府军发动猛攻，短时间内攻占阿富汗不少地区。塔利班发言人扎比乌拉·穆贾希德当地时间9号表示，塔利班已攻占北部萨曼干省首府艾巴克市，加上此前3天塔利班攻占的省会，塔利班4天内宣布攻占的省会城市已达到6座。面对塔利班的凶猛攻势，阿富汗总统加尼9号召集各派别领导人举行会议，决定加强动员支持各地民兵武装抗击塔利班。而受双方激战影响，大量交战地区的阿富汗民众被迫逃离家园，涌向首都喀布尔。但由于资源有限，很多难民聚集地区面临人道主义危机。日本朝日新闻9号刊登的民意调查结果显示，刚刚落幕的东京奥运会未能提振首相菅义伟的人气，他领导内阁的民意支持率进一步下滑至28%，自去年9月组阁以来首次低于30%，进入危险水域。据路透社分析，菅义伟内阁支持率下降，主要原因在于新冠疫苗接种进展缓慢和新增确诊病例因新冠变异毒株德尔塔传播而急速攀升。尤其是8月份以来，为缓解医疗系统压力，日本政府要求医院原则上只收治重症患者，其余中度症状、轻症或无症状感染者居家疗养，引来公众质疑。
伦敦塔桥是英国首都伦敦的著名地标性建筑。当地时间九号，塔桥在放行船只升起后，因技术问题突然卡壳，无法复位，桥梁停在半空。经过三个多小时的调试维修，问题仍没有得到解决。伦敦塔桥是连接伦敦南北的几个重要桥梁之一，每天交通流量很大，受卡壳影响，两侧汽车和行人大量滞留，现场交通陷入混乱。而在去年8月22号，塔桥也出现过类似问题。据了解，伦敦塔桥拥有127年的历史，2006年曾因频繁发生机械故障而进行大规模维修，此后故障发生率有所降低。好，今天的海峡午报到这儿就结束了。更多资讯您可以关注海峡新干线今日头条号和微信公众号。感谢各位收看今天的节目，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